是历史性的一天呐。1979年7月7日，台湾甲日本琉球之间的海底电缆正式启用。为了因应台湾甲日本各地通讯业务的成长，双方决定讲一人出一半的钱起海底电缆的通信系统。台流海缆系统的完工，同时嘛开启台湾的国际海底电缆通讯的新时代。这伫当时是一件大代志。1991年7月7日，台湾第3间飞国际航线的航空公司华信航空正式成立。当时是由中华航空甲和信集团合股开的。华信这个名，就是用这2间公司的名来号的。2002年7月7日，纳克利风台登陆台湾，为全台湾带来大雨，偏甲说落雨量高达647毫米，也就是647米。翡翠水库伫1天内落雨量嘛有到170米。当时中央抗旱小组嘛因为安尼，宣布解除所有的限水措施。